碳酸铝 L2-CoL33 是铝的碳酸盐，它的特点不是很好。一位权威人士表示，不存在已知的简单铝碳酸盐。然而，检视碳酸铝钠矿物片钠铝时，钠 L3O2 和水和检视碳酸铝矿物卡不费时 L5CO3O13， 碳酸铝 L2CO33 是铝的碳酸盐，它的特点不是很好。一位权威人士表示，不存在已知的简单铝碳酸盐。然而，检视碳酸铝钠矿物片钠铝时，钠 L3O2 和水和检视碳酸铝矿物卡不费时 L5CO3O13。片钠铝时钠 L3O2 的化学式为钠 L3O2，碳酸铝 L2CO33 的化学式为 L2CO33，黄铁矿 L5CO3O13.5H2O 的化学式为 L5CO3O13.5H2O， 黄铁矿 L5CO3O13.5H2O 的化学式为 L5CO3O13.5H2O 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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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L5CO3O13 水系镁石 L14CO33O36NH2O 的化学式为 L14CO33O36NH2O， 其中 N 代表水系镁石分子上附注的水分子数。